姐姐上课了。我们今天来公园玩，没在玩山工具，我们来捡石头。好，开始赶快捡喽！捡石头，捡石头！哇哇哇，已经捡了多少颗了？忘了带挖沙工具，来公园可以捡石头宝石。哇，捡这么多了，已经捡了快300多颗了，继续加油！安安弟弟，再去！你看，好棒哦！捡了好多好多石头，等一下我们要把它埋起来哦。下次再来找找看，宝石还在不在？找到好大的秘密基地，我们在挖洞。我们等一下要试试看，有几颗石头宝石。好，要赶快去算算看了吗？哇，好多好多石头宝石！你刚算了，总共多少颗了333颗。所以现在都要把它埋起来了吗？哇，安安弟弟好认真哦，赶快把宝石拿进来放。把石头都放到里面了。我们还找到了一颗大石头。哇，一起放进去吗？准备把这300多颗的石头埋起来喽！加油！一起啵啵啵啵啵啵。我们已经把它用好了，里面呢有我们300多颗的宝石。里面我们把它做成一个小山的，这边还有宝石。下次再来看看宝石还在不在喽，拜拜。